玩船长最大的悲哀莫过于船开了自己没上船，还好队友没抛弃我，都跑过来救我，真的太感动了。这局追捕有点针对我，不过没办法，谁让咱玩得好呢？看俩追捕又来抓我了，再被挂我就没了，准备扬帆起航。我没上车啊！我没上车啊！我没上车啊！真的无语了啊！队友们也是真够意思，一直在干扰追捕，知道我被挂就飞了，一直在努力的救我，拼命挣扎的我也是终于要挣脱了，还有机会，兄弟们，直接一个海浪，又接了个分身，那还不快跑？哎呀，管家牛，爱你爱你，快走快走，管家，我的小命就交给你了，死腿快跑啊！不是，风向来了，你倒是跑啊！还没治疗好我呢，大哥。完了完了，佩姬又过来了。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管家这个走位可以哦，你可真不扛夸呀！完犊子了，风向又来了。我太难了，老铁，最近我压力很大。